大家好，欢迎来到民间故事会，分享不同的民间故事，传递正能量。故事发生在北宋政和年间，在流清县有一卖货郎，名叫林元，大家都叫他林老汉。林老汉如今已53岁了，但还是独自一人生活，过着孤苦伶仃的生活。其实林老汉是有老伴的，在林老汉21岁之时，他便娶了同县徐铁匠的女儿徐莲为妻，婚后两人恩爱有加，生活得十分幸福。且婚后不久，徐莲还怀有了身孕，这可把林老汉高兴坏了，平日里都是小心翼翼地呵护着徐莲，生怕徐莲磕着碰着。可不幸的是，在徐莲分娩之时却突遭难产，大人小孩都没能保住，直接一尸两命。在娘子和孩子双双去世后，林老汉悲痛欲绝，曾一度想要轻生，幸好有善心的乡邻及时发现并阻止了他。虽然心痛欲绝，但不幸的事已然成了事实，林老汉只好振作起来，安葬好娘子和孩子。自那以后，林老汉就再也未娶，因为他已经心如死灰了。其实林老汉的条件很不错，所以自徐莲去世后，也曾有媒婆想要给林老汉说亲，但却全都被林老汉一一拒绝了。这天林老汉正挑货出去卖，可经过一草丛时却听闻有异响，林老汉一时好奇，便顺着声音前去查看。当他拨开草丛，只见草丛里正躺着一只白色狐狸，但狐狸左后腿上却是鲜血淋漓的，很明显就是被猎人所设置的陷阱给弄伤的。要是旁人见此，肯定是喜出望外，因为白色狐狸皮很值钱。但林老汉不知为何，看着受伤的小狐狸突然心生怜悯。小狐狸见到林老汉后本想跑，但才刚站起身，却又重重摔下，根本就跑不了。林老汉见此便轻声说道，你不用害怕，我不会伤害你的，你的腿受伤了，我给你医治一下。说完还尝试着用手去摸了摸小狐狸的头，而小狐狸仿佛也听懂了林老汉的话，并选择了相信林老汉。只见小狐狸躺在地上一动不动，任由林老汉抚摸自己。见此，林老汉就从怀里掏出了一个小瓶子，然后将瓶子里的粉末倒在小狐狸的受伤处。除此之外，林老汉还从自己的衣角处撕下一块破布，然后给小狐狸包扎上。做完这一切，林老汉满意地笑了笑后说道，小狐狸，我这是祖传的金疮药，等会就会见效了，你好好在这躺着吧，我先走了。说完，林老汉便挑起自己的货物走了。不过临走之时，因担心小狐狸会被其他歹心之人发现，所以林老汉还特意从一旁拿来很多枯树枝遮住小狐狸的藏身处。转眼间时间就过去了很多年，而林老汉的生活还是没有任何改变，仍旧是独自一人生活，整日挑货去卖。这天一早，林老汉吃过早饭后便挑着货物走出门去，可不料才刚出家门，就见门口躺着一位妙龄女子。看着女子瘦弱的身材以及褴褛的衣着，林老汉一眼就猜出了女子是逃荒过来的，此刻是被饿晕过去了。把货物放好，林老汉急忙把女子给背进屋，然后为女子喝下了一点米稀。过了好一会，女子这才缓缓醒了过来，得知是林老汉救了自己，女子很是激动，一个劲地对林老汉表示感谢。据女子所说，她叫元翠，今年20岁，是随父母一起逃荒过来的，可惜父母在逃荒的路上已经被饿死了，举目无亲的元翠便只能四处流浪。今日也不知为何，突然就晕倒在了林老汉家门前。得知元翠的遭遇后，林老汉也很是可怜元翠，想起元翠如今已无地可去，思虑再三过后，林老汉便让元翠先在自己家住下来，以后再做打算。而元翠想了一下后，也觉得林老汉说的在理，且自己现在确实是无落脚之地，
所以先暂住林老汉家是最好的选择。就这样，元翠便在林老汉家住了下来。而因为元翠的到来，林老汉也再次体会到了家的感觉。平日里林老汉挑货出去卖时，元翠就在家里收拾，把家里收拾得井井有条。而林老汉对元翠也很好，把元翠当成了自己的亲人，有些时候回家之时还会给元翠带一些小物件。这天傍晚，两人正在吃饭，林老汉突然从一旁拿出一块布递给元翠说道，翠儿，我今天看着这块布还挺好看的，所以我就给你扯一点回来，你明日拿来做衣裳给你穿。看着林老汉手里的花布，元翠心里很是感动。接过林老汉手中的花布后，元翠沉思了一会说道，叔，以前你的事我都听说了，叔，你是个好人，我嫁给你吧。不行不行，这万万不行，你如今才20岁，我都已经年过半百了，我不能误了你的青春。林老汉闻言急忙摇头拒绝，叔，我知道你是怎么想的，你是担心别人会说闲话是吗？还是觉得那样会委屈了我？别人爱说什么就让他们去说，我们过好我们的日子就可以了。且叔，你对我也很好，我没有感觉受委屈。元翠看着林老汉认真说道。见元翠不像是在开玩笑，林老汉想了一下后还是拒绝说道，翠儿，你如今才20岁而已，我都已经黄土埋半截了，你嫁给我真的是委屈你了。听到这话，元翠看着林老汉坚定地说道，叔，能嫁给你我一点都不觉得委屈，你对我的好我全都记在心里，你要是非要觉得委屈我，那你以后对我好就行了。见元翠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且经过这么久的相处，自己心里也真的喜欢上了元翠，所以林老汉也没有再拒绝，算是同意了。不久，林老汉和元翠就举办了婚礼，但因元翠的特殊性，两人的婚礼并未选择大操大办，而是林老汉请了亲戚朋友来家里吃顿饭后就算完事了。待众人走后，收拾完桌子，元翠就走进了新房，而此时的林老汉早已坐在床上焦急地等待着了。见元翠进屋，立马就招手示意元翠过去。元翠见此微微一笑后就走到床边坐了下去，不料屁股刚坐下，元翠立马就跳了起来，然后跑到了一旁。看着被突然惊吓到的元翠，林老汉很是不解，急忙问道，娘子，你这是怎么了？是我哪里做的不对了吗？快过来吧，俗话说得好，春宵一刻值千金，不要，我不要过去，我不要上床。元翠闻言立马拒绝道。见元翠拒绝自己，林老汉心里也升起了无名之火，有些微怒问道，你这是嫌弃我老了，配不上你是吗？若真如此，当初你又为何执意要嫁给我？你要是现在想反悔，那我也绝不强人所难，你另嫁他人便是。见林老汉生气了，元翠急忙解释说道，不是的，相公，你误会我了，相公，能嫁给你是翠儿的福气，我又怎会嫌弃你呢？只不过那床是真的不能睡，那是追魂床。追魂床什么意思？这不就是一张再简单不过的床吗？这床可是我特意找王木匠打的，他因为欠我50两银子呢，所以做工比别人都要精细很多，又怎会是你说的什么追魂床呢？林老汉不解地问道。见林老汉是真的不知情，元翠耐心解释说道，这追魂床可是用老坟棺材板做的，除此之外还要搭配上特殊的符文，且这床板的反面肯定刻画的一些符文，不信你翻过来看下。林老汉闻言半信半疑地将床板翻过来，不料果真只见床板上真的刻画着很多的符文。这该死的王木匠，他上次生病之时还是我借给他50两银子治病的，我对他可是有大恩啊，他怎能如此对我呢？林老汉生气地说道。听到这话，元翠摆摆手说道，为什么？
当然是为了不还那50两银子。要知道这追魂床只要睡个10天半个月的，人的魂魄就会被磨灭，到时候你死了，那借你的50两银子他就不用还了。说完，元翠又接着说道，不过相公你也不用如此担心，这追魂床的破解方法也很简单，只要你将牛尿抹在脸上，然后朝着符文上吐一口唾沫，那这追魂床的法术就会被破解，且说不定还会反噬到施术者身上去，只不过我也不知道会反噬成什么样而已。管他反噬成什么，这害人的东西早点反噬他更好。娘子，你且先坐一旁休息一会，我去借点牛尿回来。林老汉生气地说道，说完就往屋外走去。过了好一会之后，只见林老汉捧着一盆子牛尿走了进来，然后将牛尿涂抹在脸上之后，就对着床板的符文处吐了一口唾沫。完事之后，林老汉便洗净了脸，然后开始和元翠畅聊以后幸福的生活。那一夜万物全然复苏，连林老汉家门外的大树上休息的小鸟都醒了过来，然后唱起了悠扬的歌。第二天一早，只见林老汉一瘸一拐地从房里走了出来，吃过早饭休息一会后，林老汉就继续挑货去卖了。当林老汉挑货到街上之时，突然听说了一件奇闻，那就是王木匠昨夜已经死了，而死因更是让人闻所未闻，见所未见。因为王木匠是被牛踩死的，据王木匠家人所言，王木匠昨夜正在屋里睡觉，牛棚里的老牛不知为何突然就挣脱断了绳索，然后径直往王木匠所睡的屋子冲撞而去。一进到屋子，老牛就疯狂地撞向王木匠，直接把王木匠给撞掉下床，然后将王木匠给活活踩死。得知王木匠的死因后，林老汉心中说不上难过，但也说不上喜悦，因为他深知王木匠的死是因为遭到了追魂床法术的反噬。一年后，元翠为林老汉生下了一个儿子，取名为林科。林老汉给儿子取这个名字也是有寓意的，希望儿子以后能登科及第，高中状元，以光大林家门楣。而在婚后的相处过程中，林老汉越来越觉得元翠深不可测，且现在家中之事也全都听从元翠的主意。因为林老汉发现元翠好像有未卜先知的能力，很多事都被元翠说中了，且因为听从元翠的建议，林老汉避免了很多损失，现在日子越过越好了。晃眼间又过了4年之久，如今的林科也已5岁了，一家人生活得很幸福。这天，林老汉和县上另外几个挑货郎约定好今日挑货到隔壁县去卖，所以一大早林老汉吃过早饭后就挑起货物着急要出去。可这时元翠却拦在林老汉身前说道，相公，你今日不要出门了，或是晚些时候你再出门。林老汉见此很是不解，因为娘子一直很支持，也很理解他的工作，可今日娘子却为何要一反常态加以阻拦，以为娘子是在心疼自己。于是林老汉便安慰元翠说道，娘子，没事的，我只是挑一些小物件出去卖而已，不会很累的。不是，相公，你误会我了，反正你今日不准出门就是了，如果非要出门不可，那你就晚些时候再出。元翠看着林老汉认真地说道，这是为何？我和别人都已经约好了，可你现在却又不让我出门，但你又不能给我一个不出门的原因，这你让我可怎么办？林老汉有些微怒说道。见相公生气了，元翠急忙解释说道，我不能告知你详情，反正你今日就是不要出门就对了。不出门？不出门？我不出去工作，我怎么挣钱？怎么养活你和儿子？林老汉生气地问道。但生气归生气，元翠还是继续拦住林老汉，不让林老汉外出。气愤的林老汉见此时也已经误了约定好的时间，于是也不再和元翠争吵了，而是回到屋里躺在床上继续生闷气。晌午时分，邻居王二婶突然哭哭啼啼地就跑了过来，
躺在屋里的林老汉听闻外面有哭声，于是便走了出来。可不料当王二婶看到林老汉后却被吓到了，直接瘫坐在地。元翠见此急忙上前扶起王二婶，然后轻声问道，二婶，你这是怎么了？那是我相公啊，你不认识了吗？鬼鬼鬼，你是人还是鬼？你不是死了吗？王二婶害怕地问道。听到王二婶的话，林老汉很是不解，疑惑地说道，二婶，我肯定是人啊，你怎么突然说起这番奇怪的话了？往地上看去，见林老汉真的有影子，王二婶一直悬着的心这才终于缓了下来，随后这才说出了他为何见到林老汉后会如此害怕的原因。原来今日县上几名挑货郎挑货到黑鹰岭时，突然从一旁冲出了很多土匪，把那些挑货郎的货物全抢了不说，还当场把所有挑货郎全都给杀了。而王二婶前几日就得知了今日林老汉会和众人一起挑货物到隔壁县卖，所以今日听闻挑货郎被抢身亡的事情发生后，他就以为林老汉也被土匪杀死了，所以这才哭哭啼啼地跑来林老汉家。如今得知林老汉相安无事后，王二婶也放心了，嘴里一直说着祖宗保佑，然后就自行离去了。当王二婶离去后，回想起今日娘子对自己的百般阻拦，林老汉心里十分庆幸，因为要不是今日有娘子的阻拦，他此刻已经命丧黄泉了。想到这，林老汉也知道是自己错怪娘子了，于是便转身看着元翠说道，娘子，实在是对不起，今日是为夫错怪你了，为夫向你道歉，相公不可，相公今日也没做错什么，倒是我因为某些原因，所以不能和相公明说，这才造成相公误会的，是我不好。元翠看着相公说道。见自己娘子如此善解人意，林老汉心里十分高兴，一把就把元翠拥入怀中。可不料这时元翠仿佛感应到了什么，直接一把推开了林老汉，林老汉一时没反应过来，再加上年纪大了，直接就被推倒瘫坐在地。就在林老汉疑惑不解之时，元翠突然跑到了院子里的空地上，然后一脸着急地朝着林老汉喊道，相公，你不要过来，千万不要过来，赶快进去抱着儿子躲起来，快快，不然就来不及了。见娘子突然如此，林老汉虽心中很是不解，但他也深知娘子不是那种无辜胡言乱语之人，可因为摔得太重，林老汉竟一时之间站不起来。看着一脸着急的娘子，林老汉急忙艰难地往屋里爬去，然后抱起儿子就躲到了床上。林老汉刚把被子盖住自己和儿子，就听轰隆一声，天上突然响起了一声震耳欲聋的雷声，随着雷声的之后，林老汉突然听到了屋外娘子啊的一声惨叫。林老汉听到这声音，急忙想要爬出去看一下娘子，但此时自己怀中又要护着儿子，思虑再三过后，林老汉叮嘱儿子一定要在被子里躲好，随后就自己往屋外爬去。待林老汉爬出来一看，只见元翠此时已经瘫倒在地，嘴里还流着鲜血。林老汉用尽全身力气往前爬去，把娘子抱在怀里后焦急地喊着娘子的名字。在林老汉一声声的呼喊下，元翠终于缓缓睁开了眼，看着眼前的林老汉，元翠虚弱地说道，相公，你不要伤心，这是我的命，我是以前你救的那只白色小狐狸，后来得知你的遭遇后，我就下山来找你了，如今你也有了子嗣，可以为你林家传宗接代了，那我的使命也就完成了。别说话了娘子，我现在就去给你找郎中，你不要害怕啊娘子，我一定会救活你的，你不要睡，你不要睡啊娘子，林老汉着急地喊道。喊着喊着眼泪就掉落了下来，声音都变得嘶哑了。见相公如此担心自己，元翠心里很是开始，看着林老汉虚弱地说道，不用了相公，我活不了了，
我因为频繁泄露天机，特别是刚刚，为了救你性命，我已经在无形中扰乱了正常的生死轮回。但相公，你知道吗？我此刻并不后悔，相反我还很开心。如果有下辈子，我还愿意嫁。一句话没说完，元翠就闭上了眼睛，而林老汉怀里所抱之人也变成了一只白色狐狸。看着走出门外的儿子，林老汉忍痛操办起了元翠的后事。多年后，皇天不负苦心人，而林科也不负林老汉的期望，终于登科及第高中状元，而林老汉也开始安享晚年生活，直到102岁之际才无疾而终。万物皆有灵，冥冥之中自有天定，万事万物自有因果轮回，种何因就会结何果，我们所做的每一件事都会有因果循环，冥冥之中也一切自有天意。所以与人为善也是与己为善，唯有心存善意之人才能享受善果之福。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不知道您看完后有什么收获，欢迎在下方留言。离开前不要忘了订阅、按赞、分享。感谢您的观看，期待下个故事与您再次相遇。